黄金大灾问，我们锁定的是车子的各式的异音哦，到底怎么样排除？可是奇怪了，有观众朋友跟我们说，我们找了很多师傅哦，找了半天找不出异音哪里来的？终于找到一个师傅说，哇，我花都，但是价钱也不告诉你，然后哪里有问题也不跟你说，那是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我个人的亲身经历啦。小时候啊，刚退伍啊，然后买了一台喜美，然后呢想说降一下车身，但手头上预算又不够啊。所以我就只有改短弹簧，我没有改避震器，然后开出去没有多久，老是听到扣扣扣这种声音，然后我就开去给人家检查了。那给他检查的时候，那原厂都说没有问，我开去给某家改装厂，去改完之后呢，都会有异音，我就回去，他说正常啦，因为你改的这车都这样，弄安内啦。越开越不对，怎么每次都是同样的位置，同样的声音，就不晓得是为什么。有一次呢，有朋友介绍，我说啊某家很厉害，你去给他看看。我就开去的时候，我等老板大概等了2个多小时，因为他不理我，可能是年纪轻啊还是怎么样哈。但是现在去的话，可能就是要撒花迎接了，因为年纪大。所以当时我等了他2个小时，等了2个小时之后啊，他来了，他说那个车子来上车，我开一遍。我坐上车，他开了一遍，哇，变速箱啪啪这样开出去了，开了一圈回来，有听到扣扣扣的声音。开回来之后，他说。我那个增高机啊，没有空，你礼拜3再来啊。我又等了2天，我又开去了，他就把它顶起来一看，看完之后他说，我知道问题是什么，可是你还是去你原来改的地方吧。他不跟我说，不跟你说，不跟我说，我说你要告诉我怎么样，我才知道要花多少钱嘛。对啊，然后就说啊，你们这种开喜美的哈，都找便宜的啦，你去找别家好了。他可能看来都是欧系车嘛，他可能看我们这种开喜美的哈，就觉得啊，你去找别家。他觉得你好不容易问完之后找出问题，还要跟他杀价。对，然后我就千拜托万拜托，你就告诉我问题嘛。他说好，来，你过来，笑脸呢？我那时候还叫笑脸呢。来，他就比一下给我看。哎呦，我看到了，短的避震器对不起，短弹簧，它顶到了那个右上座的某一个地方，它顶到了。那顶到了之后啊，每次在做动的时候，它就空一声。原来就是这个问题。他说，其实你应该他说这个是2大问题。第一个，你本来就要装合适的避震组，而不是只有短弹簧。因为短弹簧你让原来的避震器的轴承那个阻尼都已经不对了，它提早已经老化了，它已经没有能力，所以你全车只剩下弹簧在那边端，这是第一个问题。对。第2个问题是组装的方式。程序可能有问题，所以造成有异音的产生。建议他为了不要有责任问题，他叫我回原来的改装的地方。对，就我回去的时候，他那个人就硬跟我讲说啊，你那个是短弹簧坏掉，硬跟我说短弹簧坏掉，就是解决不了。后来啊，所以我说为什么大家在社会上朋友要多交一点啊？后来这问题怎么解决啊？他也不帮我，因为我们也不可能说拆掉重装啊。我们小朋友他也不认这个账啊。后来怎么解决？中间加了一个缓冲，有一种缓冲加在弹簧之间的，橡皮把它顶进去，这问题才稍稍解决，然后再会撞到那个地方打那个气泡，稍微声音解决，但他跟我说这只是暂时，你要的方法就是整组换掉，要不然就是重装。所以这个如果要换也不会找他啦，是啊，所以这故事告诉我们第一，开国产车没有什么错嘛，所以这第一个我觉得找师傅很正确，第2个你要找到负责任的厂商也很正确，对，然后再来一个你要有正确的驾驶观念也很正确，而不是我想省钱我又要好看，就原厂避震器不理它，然后硬装一个短的这个短弹簧上去，造成你车子提早损坏。这个观念都是不对的。对，一开始玩车当然都有些错误观念，才会慢慢的越来越进步嘛。Eddie 哥，那如果通常我车子有异音我真的不知道那师傅要怎么收费啊？因为如果你都不给我报价钱，也不太愿意告诉我哪里出问题，那我到底怎么知道我要开多掉而且碎掉？我回应一下 Alex 兄刚刚讲的这个东西因为我们现在改避震器呢，其实有很多有经验店家，他大概知道他都跟谁叫货。那这个货来的有没有问题？那就是说我们找口碑啊，找网络上大家推荐啊，因为他常装，他知道问题。像这种弹簧出现异音的时候，有时候是安装的角度，弹簧的角度。那我遇到的是有对策是在弹簧上面用一圈那个细水管橡胶的，先套上去，它就不会碰撞，不会有异音，这压缩也不会有异音。所以这是一个美感，不一定大家都知道，是他们安装以后遇到问题以后，他们想出的对策。这对策也跟这个可能供货的零件商有沟通过，对，但这属于改装啦，原厂是都不应该有声音啦。
那我回复到这个就是抓异音这个问题哈，因为抓异音很花时间，那店家通常他觉得他花这个时间可能赚不到什么钱，对啊，所以一般他不愿意做。那所以我们一般来讲这个异音呢，如果你是没有改装产生的这个异音，我都建议回原厂，原厂有标准工时，他会解释给你听，他花多久时间他来做这个事情，他也可以预估。他大概要花多久时间？不过大部分原厂对于这个抓异音的工时，他没有很计较。他如果找到零件故障了，他就把换这个零件的费用而已，他不会再另外加一笔这个找帮你找帮你找异音要花多少时间？所以这个其实不一定是外面的方便，那原厂的好处。那我觉得都是先问清楚沟通，是不是你要的方向，是不是你要的想法，你愿不愿意花这个钱？你可以问他说，我来这边抓异音，那我会有什么费用？哦，你就直接跟师傅一开始对会有什么？他对，看看费用从哪里来，是只有零件的钱，还是说你要会收我一笔就是诊查费？诊查费大概是多少？有没有空间？哦，那这个你都了解以后，你再来做这个维修或检查才要不要？不然你可以回原厂也一样问他这个问题，他也要回答你。这样你在这个零件维修跟这个时间跟金钱上，你可以比较心里有个底。对哈，不要说突然间那个账单突然间有一点啪一大截，你会受不了。但你自己有一点基本的概念是最好嘛。对，像比如说刚才们摇那个排气管，哒哒哒，叮叮叮，这种很精锐，就是金属碰金属。好，所以因为你排气管本身就是金属的嘛，那摇晃那些吊架，好，不是讲刚才那个吊耳，那个吊架，因为吊耳坏，它就变。它两个对碰，铁碰铁就叮叮叮。对，那一般如果说是那种什么合上头啊、松动啊，一般就是扣咯扣咯扣咯过坑洞的时候，扣咯扣咯哦，或者避震器上座。那如果说是咕噜咕噜咕噜的，那你想咕噜跟水有关、液体有关嘛？可能避震器筒身内部哦，在运作的时候有咕噜咕噜，或者说我刚才跟乃婷在讲啊，有时候冷气开 AC 之后一停车，咻，哇，那什么鬼声音啊？见鬼了，对不对？那就是。膨胀阀，冷气那个膨胀阀，你可能冷媒量不够，或膨胀阀坏了。好，那如果说有时候夜深人静的时候，听到仪表板里面叭叭叭叭叭，那就是你那个空调里面那个隔板啊，它师傅马台动作可能不太顺畅啊，尤其夜深人静特别的清晰。对，就是说你可能透过这些声音，如果说你听到叭叭叭，他说啊，你这排气管掉耳断，它不是有毛病嘛？那根本完全不对的嘛。就你自己可能有一点基本的概念，然后呢，你再去跟车厂的老板或技师沟通，发现。他讲的跟你想的完全不一样，那就不要浪费时间换一家。如果说觉得他讲的跟你想的也很类似的话，好，再去讨论说工时啊或维修项目啊，我觉得这样会透过这样的沟通啊，会减少一些消费的纠纷。对，良性的互动啦，彼此有信任，然后我也有点 sense， 对你自己有点 sense， 常看黄金线，对。可是说实在，有些人觉得说，哇，我看了节目，我也上网查了，我也看了很多的东西，我应该自己可以处理吧？自己买一些零件来组装一下，会很难吗？其实我举一个例子好了，刚刚胖德哥就拿那个隔音条，那个隔音海绵把它顶出去的这个经验啊，我那时候啊也叫少年的时候啊，我的第一部车啊，因为国产车啊不能买到很好的车，国产车开出去就觉得风噪很大，然后就看到胖德哥那种海绵，因为。没钱去换那个，因为一圈下来也几千块钱，很贵很贵。对，都是笑人。他讲说把那个原厂的胶条拔掉换新的要几千块钱，而且你有4个门，哇，那个不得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去买那个海绵，才多少钱？几百块，一捆3公尺，大概可以捆3个门半，便宜这么多，所以你要买2捆。就那时候既然买了2捆，然后就想说求好心切嘛，那是不是隔音隔得越厚越好呢？就隔就贴了2层上去，就关起来，声音真的好多了，而且关门扎实度很好。然后开出去，请问下雨怎么在漏水？因为你贴太厚了，就海绵不能防水，它只有胶条能防水，对，从海绵的缝隙流下来。那你说这一笔要怪自己还是怪汽车百货公司？一般的汽车百货店啊，很多。什么东西都有，但是以前啊，比如说像在刚那个 Alice 讲的，以前的时候的确汽车百货只卖东西，它很少帮你做安装，尤其是专业的部分。但是现在汽车百货甚至有人还有的汽车百货做维修哦，就是你车子开过去，它可以做维修。但是我觉得汽车百货最重要的原因，譬如说你在做刹车升级或避震器升级的时候。基本上，它汽车百货里面可能10几样的产品，有熟的跟不熟的，常装跟不常装的，就像刚刚那个 Andy 也说，AD 也说那个
你装避震器的弹簧是有角度的问题，对，对不对？那你不常装，以为你可能就对，你就搞不清楚它到底要怎么装。所以基本上，我觉得说汽车百货你可以去选择，装东西，对，维修都可以。但是如果你要到更专业的东西，比如说我贪便宜去买了个轮胎，家乐福都有在卖轮胎啊。可是你装了之后，可能它的配重、定位，还有掉了，对你都需要自己再到一个专业的地方去再做第二次的调整。不然的话就会像我之前的那种经验，自己去动，对，动，拆很开心啊，都装不回去啊。对，有些东西真的是小 case 自己处理可以，可是有些真的有难度，还是交给术业有专攻的人来处理。尤其现在最重要一件事情常发生，电装品。前一阵子不是才发生火烧车，某高级休旅车品牌，它车尾烧起来了，然后我们不是也讨论说，可能是他装了这个所谓的他说行车记录器，对不对？再来重点是汽车百货卖你东西，可是你没有注意，像庞德哥一直说的，你那个扩增的这个电源的插头，然后你插下去，5个，我可以插5个东西，多开心！可是你要知道，车辆的保险丝能不能符合，它发电量可能符合。那这在汽车百货里面，他卖东西给你的时候，他不一定会跑出来看说，哎，那个庞德哥你开什么车啊 ？AD 你开什么车？对，那倒是。对，因为 AD 开老车可能会有很大的问题，啊，庞德哥开比较新的车，他可能就没这个问题。所以在这个部分就要很注意了。对哈，不是说买了倒倒来那个没带急哈。等一下休息一下，其实车子越老，难免都会有一些异音啊、噪音，所以等一下回来告诉大家，或许你一开始在买车的时候，有些车型它就比较不容易有声音，那要怎么选呢？马上回来。